元月日中秋喜相逢，感谢各位愿意出席一年一度天成补习中心的中秋晚会。好，各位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不用讲，大家也知道就是中秋节。那你们看过真正的嫦娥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很好，前面有一个。邀请我的替身来为我表演一段话剧，为了搞清楚我的由来。那么再有请我们的表演者郭恩池、李新慧、杨子毅、陈佩慈，掌声鼓励。
深情的呼唤。嫦娥，我的妻子。忽然，他惊奇地发现月亮上好像有个身影在晃动。咦，那不就是嫦娥吗？他没有看错，那是嫦娥在月宫里朝着人间张望，正寻找后羿呢。后羿连忙让人在月亮下摆上小桌，放上嫦娥平时最爱吃的鲜果和月饼，向月宫里的嫦娥表达自己的思念之情